大家好，我是詹姆。今天詹姆再带大家再吃一次酱蟹。这一家店是我私心推荐的一家店，因为我去年吃过，我就一直在想它的味道。它的螃蟹好大只，而且蟹膏也好多，我想到就口水流出来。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吧。它酱蟹超大只。特别拿10元硬币给大家做比对。刚刚比完之后，你就发现真的很大只，而且其实它的膏啊，还有其实它的螃蟹肉都超多。而且我最喜欢这家店员是因为它每一只螃蟹都用一个盒子装，就你知道它多么用心，就不会让每一只就是说一个盒子装一个螃蟹，还要额外消耗它的成本。可是你可以知道这只螃蟹有多大只。那我们酱蟹的第一个吃法就是把白饭加到我们美味的蟹膏里面搅拌。那我们现在先开始将白饭慢慢的进去。啊，好香哦！光看到我就一直好想要吃哦。那不要弄太多。那我们就来开始吃，搅拌完第一个吃法，蟹膏跟白饭的混合。哦，也太好吃了吧！那蟹膏超鲜的，而且我觉得这家我喜欢吃的原因是因为它那个韩式酱油跟膏的味道配比真的是超均匀、超贝勒斯。淡淡的酱油香，再配上那个蟹膏的那个螃蟹的鲜味，我刚才一吃下，我整个就把它吞下去，还剩下白饭我不能浪费，把它吃干净。那我们来吃第二个吃法。吸螃蟹，那我要留半只下来，因为有另外半只有别的吃法。啊，给大家看一下，看哇，超满。第二个吃法就是直接吸它的肉。哦，好爽，肉超多。哦，超满足，它的蟹肉超多。我最喜欢吃法就是用直接吸的方法，因为超好吃的，整个肉可以被我吸出来，就是很道地的吃法，超赞。那我们接下来是第三个吃法。第三个吃法呢，就是把螃蟹整个挤到饭里面，然后搅拌加香油还有白芝麻。这个加香油之后，它那个酱油味比较淡，但我觉得拌饭整个混起来，我觉得超好吃，超下饭。接下来是第4种吃法，就是把刚刚拌好的酱蟹拌饭加入海苔中一口闷。哦，我觉得这个也超好吃，跟我个人很爱吃的海苔。加海苔那个海苔跟盐巴的咸味把螃蟹的咸味更带出来，再带一点香油的那个香油淡淡的香哦，我觉得超赞呢。接下来我们来吃酱虾，我靠，你看虾脑超浓的耶，啊，这肉好浓郁，虾脑现在吸一口。我先跟大家讲，我个人其实不是很敢吃
虾脑，但是它的虾脑我觉得真的很新鲜，没有那种腥味，而且那个它的酱汁搭上去那个腌制的味道，我觉得很棒，完全没有那种腥味的感觉，新鲜，然后又让人觉得调味很棒。很新鲜，而且你有听到这声音吗？它虾很有弹性，而且肉很扎实，就是它没有就是不新鲜那种软烂的感觉，我觉得超好吃的。刚刚把其他的螃蟹全部捡完，发现这一只有超多蟹黄跟蟹膏的，我一定要分享给大家看。Oh my god！ 那今天酱虾酱蟹试吃，也不能说试吃啦，詹姆斯星推荐都到这边。这家店它的名字叫做酱蟹屋，然后如果大家想吃的话，可以去订来吃吃看。这不是推销，这是我个人私心推荐，喜欢吃而已。但它价格也蛮便宜的啦。那今天的企划就到这边啦。那喜欢我的频道，请帮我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我现在要好好认真吃饭了，不跟你们拉力赛啦，拜拜。